也是1盘。啊，价格都差不多啊。这里还有点盐啊，麝香，还有个什么东西啊？南石。这个是地图吧？黑柳地图。啊，地图还有麝香、原啊，混养了。想买一个齿螈来养一下，再看一下。早知道这么难受，我绝不会让你走。已经泪湿了无数。帆布回来了，给他帮一下忙。我总想找个理由。算了算了，不买了，溜了溜了。吃饭没有？还没啊？12点了哦。什么味道啊？这个老板这里很好啊，来坐下来还有茶喝是吧？在这条街中间这里有需要龟的话，可以来这里买。它这里品种还是很齐全的，上次我见的还是比较多，一般的龟都有啊。它这里品质很不错的。